2021年娱乐圈顶流明星中最大的瓜莫过于华晨宇了。谁都没曾想到，一个匿名网友仅仅在网上发布几个文字，爆料张碧晨正在给孩子上户口，而且直指孩子是父亲是华晨宇。没有图片和视频的辅助，这种爆料可信度不高，网友们也没在意。结果华晨宇居然很快站出来承认了。一时间让吃瓜群众大为吃惊，纷纷调侃娱乐圈的事太过儿戏了，只要有人爆料几乎和真相八九不离十了。此消息一出，对华晨宇多年经营的人设有着很大的冲击，毕竟能成为圈中顶流所需要花下的代价和努力是常人无法想象的。然而既然被人扒出内幕，自知纸已包不住火，那么主动站出来回应，承担起责任才是挽回形象的最好方式。虽然大多数网友表示能够理解，但是隐婚生子的行为仍然给华晨宇带来了不小的影响，就连在参加综艺节目时，节目组也在有意避嫌，给到他的镜头画面也是微乎其微。这完全不是顶流小生的待遇，但是现实就是如此，自己种下的因，那么这个果也只有自己吃了。7月16日，原本十分安静的娱乐圈，却被一个昵称叫发发爱我2021给搅得天翻地覆。该爆料者声称自己是华晨宇背后的女人，接连在网上扔出两个大瓜，华晨宇整容，张碧晨插足，瞬间引起网友热议。该爆料者用九宫格的方式晒出了华晨宇的隐私照片，为了增加可信度，随后还附上了几段华晨宇生活中的视频，另外更是亲昵的称华晨宇为老公，怒指张碧晨是小三，称对方已经花钱进了他两个账号。这简直是平地一声雷，把两个瓜炸得稀巴烂。毕竟华晨宇之前有过前科，所以很快冲上了热搜榜。面对此次危机，华晨宇工作室火速做出反应，不再像以前一样工作人员过于懒散了。辟谣律师函双管齐下，粉丝们也大赞工作室办事效率极高。一个小时之后，张碧晨方面也火速发出律师函，怒斥道拒绝任何一切侮辱诽谤。华晨宇和张碧晨这一次的默契感到给人一种夫妻合力其利断金的感觉。这位声称自己是华晨宇老婆的网友，看对方来势汹汹，一秒就变怂人。在16日晚间再次发表道歉声明，称华晨宇没有整容，没有削骨，没有整下巴，对不起，我错了，你不要生气。希望华晨宇先生大人有大量，不要和我计较。